6月27号晚，范冰冰突然发文宣告与李晨分手，李晨迅速转发证实。李晨与范冰冰的分手官宣颇为文艺，网友纷纷吐槽：分手就分手，搞那么文艺干啥？自己开心就好，你们两个都要幸福。范冰冰自风波发生以后，李晨还曾经表态力挺女友范冰冰，然而打脸就是这么的快。有网友也调侃称，范冰冰和李晨是为了抢占宋仲基宋慧乔离婚的头条，为了和双宋 PK 热度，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